大家好，欢迎收看这期大表手表。今天呢，原本是要拍我们家史努比限量的，但是昨天呢，我拿到了一只非常棒、非常值得我现在就拿出来推荐的腕表，所以我干脆就先把这只小众天菜给各位小伙伴们介绍一下。按头级安利，任何一个预算在1到2万之间想买休闲腕表的小老板，如果你没有了解过这只表，我真的会很伤心。就是它，我现在就带给你们看一下，小众独立制表品牌爱美的埃昆系列。你干嘛？icon 系列蓝眼睛啊，就这么远远一看，我操，想到什么？毕业1万多的价格，视觉效果远远看啊，2米之内应该和26470差不了多少吧。再一看它的系列，我操，坤，你怎么会有一款表从头到脚都是梗呢？惯例呢，我们先简单介绍一下爱美的品牌故事。爱美1961年前后诞生，到了1975年后石英时代，爱美才真正的崭露头角，靠着石英基因暴杀一众老牌腕表品牌。所以哪怕一直到了现在，就是这个 icon 系列啊，我这老转不过来，老想说icon 系列它还保留着石英款的产品线，它和众多品牌发展路线呢其实是相反的。别的品牌是从独立制表逐渐变成集团并购，而爱美一开始呢，它就是一个服装品牌旗下的子品牌，到了2001年脱离集团变成独立制表品牌。说起来，爱美呢和知柏曾经还做过几年同事，在一个集团效力过，所以刚刚我说爱美的设计风格有点像某笔，其实是不对的啊，不能说俩品牌都姓爱我们就给他们招祖宗，对吧？追根溯源来说，icon 的应该叫 icon 吧 ，icon 的设计风格呢，其实有点像芝柏桂冠那个味道啊。在我拿到这款表之前，我对爱美的了解其实仅限于他们的匠心系列，包括那个风齿轮，然后那个悬浮秒针。其实我一直觉得爱美是一个比较古朴、追求典雅的正装品牌，就是虽然它比较小众啊，所以这个东西真的是营销背锅，宣发确实没有做到位。没想到，就是我都不知道爱美在运动款上还有这样的一个款式，实物质感做的还是很不错的。说完了故事，来看一下表。icon 系列型号呢是 AI6038SS001-131-1，俗称呢叫蓝眼睛，公价呢19900，二手行情未知。天猫、京东上面新表价格大概在15600的样子，加个1-2千块钱可以上钢带款，但是钢带我没有买到，这到底表现出来如何，这个还是要保守估计。整表44毫米直径，尺寸确实略微大了一点，表格厚度达到了15毫米，情理之中吧，毕竟是 SW500了。这个表最大的问题呢，其实就在于这里，又是个大手腕狂喜小手腕落泪的，应该叫主流腕表了吧，主流运动腕表。盘面是银白色的，上有基楼格纹的点缀，侧三眼是一个蓝色的，做了个涟漪形的打磨啊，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出来，有一点点像太阳纹，但不太一样。和双立一左一右，左边是三眼，右边是双立，平衡了一下视觉的重心。盘面整体设计还是蛮漂亮的。说起来，这个下三眼和侧三眼谁更好看啊？这个是计时腕表的终极问题，不知道各位小老板喜欢哪一种？刻度上面，这个里面的条钉刻度上面都做了镀牢，所以它真的看起来相当亮。这个盘面玻璃上面有比较明显的镀蓝膜，这种镀蓝膜已经真的是越来越少了。很多品牌把这种镀蓝膜做得很淡，其实我觉得蛮可惜的。这种在光下隐隐，你看飘出来一点点蓝色，我个人感觉会让盘面看起来更高级。再来看下表壳，这个表呢，第一眼就能让人看到的就是这个硕大的钢圈，不能动。这个钢圈上面有很多这种方块状的罗马拱形的这么一个打磨，抛光打磨，视觉效果呢很立体，但是呢也会增加一点点厚度，反正机型也用了 SW500了，也不差这一点，狮子多了不痒，反正好看是真的蛮好看。细节上面来看啊，这款还是比较用心的。皮带的侧边有2个金属的 M 字小标志啊，好不好看不论，反正是不是原装表带呢，就是一目了然。原装表带的舒适度呢，其实相当可以，在这种尺寸的表里面来看，表带算是非常软的。再来看看表耳这里，有可动的部分，虽然可以动的这个部分并不算大，但是有。这种可动的部分呢，可以适配不同的手腕，然后这个表的表带呢是有快拆的，不过快拆这个东西啊也算利弊各一半，自己动手换表确实方便很多，像我这种猪逼手就用不明白生耳皮，快拆可以省很大的事儿，但是你要想深度 DIY， 你做自己想要的表带颜色和材质，你得把快拆头也寄走啊，给师傅去打板，贵不说了啊，时间还久。但是怎么说呢，能做快拆起码是品牌的一个好的态度，虽然这个快拆用起来有点费手啊。再来看这个机芯啊，它这个机芯就没啥好说的了， SW500 传统的不能再传统的普通打磨，无功无过。反正你只要没事的时候别一直折腾计时，统机的稳定性你不用担心，基本上都不会坏的，而且就算坏了修起来也非常容易。最后来看表扣啊，这个表扣的整体长度尺寸还是蛮合理的，我昨天试了一下，这个厚度情况下舒适度真的 OK。反正对比另外一家信爱的这个离岸，它的表扣那个算硬座 ，icon 的这个呢大概就是个软握。唯一不太好的地方就是它这个弹簧啊，就这里它不是按钮打开吗？
这个地方，它这个地方的弹簧能感觉到材质确实用的比较一般，捏起来就是有那种晃亮的感觉。这种折叠扣呢，就是怕用久了之后会像浪琴的那个蝴蝶扣一样，它会掉啊，会松脱。然后再看一下它这个表壳上面的一个比较好玩的细节，也算是一个运动表的标配吧，就是一个200米的潜水。它这个200米潜水呢，做了一个计时的旋入式把头，它有点像迪通拿的那个，但是手感没有迪通拿的那个那么好，是相对更松一点，但是它也做了这种设计。然后像这种设计啊，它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点，就很多人觉得它这个玩意儿做出来压根就不是为了防水的，它就是为了减少你用计时的这个手键的情况。因为如果你就计时一直这样撑着，你就没事就按一下，没事就摁一下，就比较容易坏嘛。没事就摁一下，没事就摁一下，那种就容易坏。当你要把它旋上去，你每次要用的时候还把它旋下来，你就日常不会去没事去玩它，能增加很多它的这个使用寿命。反正当时是对迪通拿是这么形容的。这个表我不知道有没有这方面的想法啊。200米防水，你日常使用上也非常 OK 了，基本上是可以下水的一个状态啊，不要去接触热水就可以了。我手上这只呢是 Icon 系列最热门的蓝眼睛，他们还有一只绿盘的铜表。然后我在写他们这期脚本的时候看了一下腕表加图片，包装出来的颜色还是不错的啊，质感相当可以。这个说起来容易，实际上做起来一点都不简单。你们不知道有多少铜表它包装出来的颜色是黑的，复古做旧的质感，那个是真很难表达出来。你感觉那个铜表它氧化了之后就是纯脏。小老板们应该知道我说的是哪两个品牌哪两个表啊，我就不点名了。氧化颜色和铜合金掺的金属呢，其实有很大的关系，所以调得出一个好的包浆状态的铜合金真的一点都不简单。如果喜欢铜表又怕铜表氧化出来的颜色不满意，真的可以考虑一下这个同款的一个铜表版本啊。1万多入门的铜表，性价比还是真的很可以的。不是我对铜表的包容度高啊，其实你们看一开始我对豪利石棉花糖的认可度原先也很高，还推荐小老板们入手。但是后来我发现亮色的这个漆面盘和铜的杂糅啊，视觉体验非常怪异，而且豪利石就是我说的那种颜色会偏脏，它发黑。我还视频里面向被我忽悠着买那个棉花糖的客户道过歉。如果说 Icon 绝大部分的包浆颜色能和腕表直接拍出来那只差不多，我觉得这个同款的 Icon 真的也是入门铜表里边最好的选择了。看完了表再来总结一下，爱美的 Icon 应该说它也算得上是小钢王了，小3缸。可惜就是没有玩到它的钢带，没买到它的钢带版本。虽然它设计风格上面来说有一点点神似爱彼，但是实际上 Icon 在设计上面做出了自己的风格，而且它是1970年自己的一个款式的复刻，起码它没有刻意的模仿那个八角盘的造型嘛，也没有天天打着黄象平替的造型大肆宣传。作为一个小众品牌，我觉得这个已经很棒了，就是在自己的品牌的建设上面，我觉得很有态度，很有面了。再说个细节，Icon 用的是904钢，你说904有多贵？其实不至于，但是这也是一种态度。再说这个表壳的打磨处理做的已经算是非常非常好的了，在公价1万多的这个价格区间里边来看，Icon 真的算有能力也有态度的了。有很多品牌它是有态度的，但是它没能力。对比一下Grand Seiko的什么空心表带、帝舵铝片表扣、百年灵顶级售后，除了品牌小众缺宣发，爱美的这个 Icon 真的是在展现作为独立制表应该有的状态。这也是我放着史努比都不拍，我也要先拍 Icon 的原因之一。我实在是不愿意让一个做的能让我觉得都挑不出什么毛病的表款蒙尘。再想一想啊，购买建议上来说，1万多公价的休闲钢，你同价位有什么竞品吗？其实也没什么吧，对吧？就一个白金。众所周知，其实我非常不喜欢某比这个品牌。在某一件事情之后，我是完全不接触某比的。在它 CEO 下来之前 ，Icon 呢也确实让我找到了一个可以满足自己的眼睛，又让钱包不是那么肉疼的好选择。OK， 那么这期节目就到这里结束了。买找阿表联系方式可以看下面的简介，可以直接私信我。那么记得3连，拜了个拜。